知道，现场这些掌声让我有点紧张。我没有要唱歌，我是铁哥。我现在要完成一件我觉得内心非常重要的事情，是刚刚听海泉哥唱歌的时候想到的。我刚刚看到这个飘动的白气球，然后我觉得白气球飘在空中的样子很像星空里的星星一样美丽。我们这几天其实一直在安吉追星，去了安吉的很多地方，然后今天有一幕让我非常感动，就是我看到了在小镇中一对父子，他们是做手工折扇工艺的，然后他们父子把我们中国文化的这种传承精神就是一下触动到了我。我觉得他们就像星星一样发光，然后照耀了我们，然后我们就想说，虽然我们不能做星星，但是我们也想像星星一样发光，可以照亮你们，给你们带来有意义有价值的事情。所以刚才我们追星团的成员商量了一下，我们想在今晚发起一场叫心愿成盒的直播，把现场朋友的心愿也好，或者是我们通过直播然后收到的网络朋友的心愿也好，把它放到气球里，让气球迎风飞翔的时候帮大家许下这个心愿，希望现场的朋友们加入我们，跟我们一起。你们愿意吗？哎呦，谢谢你们加入我们心愿成盒的直播活动，好不好？非常感谢今晚，我觉得今天晚上不管星空是否明亮，我们的星星都非常的明亮。谢谢，那我们现在一起开始分工吧，好不好？好。那我们去打气球。好，好，我们出发吧。来吧，开始了。谢谢，你们这帮了太大的忙了。要不然我们自己绑的话，真的是绑根本绑不完，可能一晚上都绑不完。但参与感很强，很好玩。那就以后就多参与。然后你们有什么心愿，也可以写卡上面。不冷不冷，辛苦你们了。不会客气。谢谢。那我就放心了。把咱俩发射出去。3、2、1，出发！大家晚上好。大家晚上好，我们是追星团的成员，我是松毅，我是海泉，我是吴奇隆。当然今天我们追星团的伙伴们还有几位在现场啊，对，他们在另外一个工作场地在忙碌着。对，我们更希望的是在线的朋友们哈，网上能看到我们的话，你靠个音让我们看一下啊。靠音。我在这里。是没有公屏的啊，他们看不到我。对，其实感觉还蛮特别。现在有了，平常都是我们做直播给别人看，现在偷看他们直播。啊，所以呢，今天可以让我身边的铁哥给大家介绍一下今天晚上我们的活动主题是什么。我们这一次呢，追星团的成员是来到了安吉，然后我们刚刚的现场，海泉老师给我们唱了非常好听的歌，然后他的身边飘动着白色的气球，我那个时候就瞬间萌生了灵感，我觉得如果把我们的美好心愿放到白色的气球里，放飞到空中，我觉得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就像我们看着星空许愿一样，所以我们就发动了心愿成盒的这么一场直播活动。心愿成盒，对，我们会看到大家的愿望之后呢，就会写在这个小心愿卡，然后呢把它绑到那个一会儿要放飞心愿的白气球里面去，就相当于我们带你在浙江美丽的地方呢把心愿放飞了，好吧？好，我来，希望疫情早日结束。海泉哥有没有什么美好的心愿？此刻我的心愿其实就是想看星星的人眼前都没有乌云。嗯啊，因为这是这两天我们拍摄节目的最大的心愿。嗯，太难了，要看到星星太不容易了，都能够如愿以偿。我其实也是，就是参加了追星星人这么长时间，但是我一直有一个心愿就没有达成，就是看银河。银河，对，就是没有一次能等到3、4点的时候，所以我这次我的心愿就是一定要看一次漫天银河。在追星星第二季，宋轶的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够肉眼看到银河。对，铁哥，我带你去看银河。
哇，看到大家好多好多的心愿啊！对他们，大家都在写什么呀？其实看不太清楚。这个弹幕太快。啊，什么？家人平安是吧？有朋友在呼唤雨欣是吧？对。啊，还有人祝思成天天开心。哦。帮你带话。这样一会儿我们直接告诉思成就好了，思成就在那边工作。思成天天开心啊！想要一个小恐龙玩具，我觉得是一个小朋友的。哦，对，我们希望他能实现吧，他这个愿望，很可爱。你们有什么愿望也可以跟我讲，我可以帮你们写。有个妈妈永远幸福，老婆我爱你。哇，好像我们今天是应该也有这个专业的天文的爱好者老师，对对，是不是在现场？请他到直播间来跟我们聊聊，好好好，跟他聊一聊他的追星旅程。对对 对, 对，李世先生在现场吗？幸会幸会。哎，你好你好你好，李世先生你好你好。一看就是，一看就是这个知识特别渊博哈。您在中间来，站在这儿。嗯，对对，这个问候一下这个在微博端的朋友们哈。各位朋友大家好，很高兴和大家相见。李世老师，您平常是做什么工作？我其实本职是在互联网大厂做一个产品经理。哦，是互联网人。对对对。爱好是？爱好，业余爱好。对。平常会花多少时间？然后以什么方式来去追星星？比如我最近几年做的一个，我自己还比较得意的一个事儿，就是我把这个每年的这个天象啊，什么日期会发生什么样的天象，我给它做成一个电子文档，所以就可以大家就一目了然，就是就像这样的哦，一个日历，一个天文追星日历，每天会发生什么样的这个天象，我就可以给它列出来。你看，假设是比如说周一16号月全食，每周非洲都可以看，哦。在时间地点都怎么追？在我们中国的这个历史上来讲的话，我们所谓的研究天象或者追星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出土最早的一个应该是4700多年以前，有一个那个陶寺古天文台的那样一个出土的文物。真的太早了。他的发现啊，证实了当时的人们已经开始通过啊观测太阳，来研究节气啊，制定历法。这个观象台呢，就比英国那个巨石阵还要早将近500年。然后呢，到这个春秋战国的时期，那我们这个国家的这个星象体系，就是这个3元28宿啊，金秋的命名啊，什么都已经基本定型下来了。秦朝以前都已经非常完整了，对天象的记录是吧？后来就是这些天文学家就陆续的在这个基础上面啊，不断的去研究，这个天体运行的规律啊，总结这个历法要怎么去修订，一直延续下来。所以我们国家在这个天文学这个领域来讲的话，应该是历史最悠久或者是叫最系统完备的去有这种天文知识的这样一个国家。对，哦，我讲讲这个古天文学家的一些故事吧。一个就称为叫做盖天说。天圆地方。对对对，没错。盖天说就是说，就上面是一片盖住了大地。盖天说是认为这个太阳在这个天上走啊，它转到这边来离我们近了就白天，啊，转到远了离我们远了就是黑夜。它这么解释。也有说它这个上面像个穹顶，但总之是盖在地面上的。对，啊，那另外一种学说就叫做浑天说，它是认为这个天空啊是一个像个鸡蛋一样，把那个地包在这个里面，日月运行是会在这个蛋壳上这么，它有一个空间感。对，其实，在人类历史上很长一段时间，非常长一段时间都不知道地球是圆的。对对，所以这两派的天文学家就互相 PK 嘛。啊，其中有一个天文学家叫杨雄。他在西汉那会儿，他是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大学问家，他就提了8个问题问责这个盖天说。刘禹锡当时写了个陋室铭嘛，陋室铭最后一句是吧？南阳诸葛庐，西蜀子云亭。啊，这个子云就是杨雄。哦，非常有名。哦，对，就像今天我们看到了很多我们的匠心精神的那些我们的工品大师一样，他们也是一件事情做几十年。包括刚才铁哥也跟我说，他就是喜欢演戏，就想做一个好的演员，长期以后就做下去，一定的，就是要专注才能做出更大贡献。谢谢李世老师。好，公屏上的朋友替我们感谢一下李世老师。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李世老师。好好好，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呢还在继续啊，把你的心愿呢靠在公屏上让我们看一下啊，希望大家都能够愿望成真啊，一切顺利。